糟了糟了！水厂门前闸阀井里面63×53通漏水了，看一下，遇到这情况就麻烦了。打开总阀看一下，这漏水抢修节也不管用了。马上准备好工具，把阀井给打掉。经过2人互相配合，终于把阀井边框给打掉了。看一下这处漏水3通已经挖出来了，挖的地方太小了，都没有操作空间，必须要打到底。漏水管道3通差不多已经挖出来了，马上剪断漏水3通，必须要重新焊接了。清洗一下管道上面泥土好，方便焊接水管。焊机水管配件材料工具已准备好了，马上开始焊接水管。马上焊接好一个新的3通，3通还要焊接到原来的进水管上面。出水管也要焊接一个弯头，看这情况必须要用2把焊机同时焊接2根水管。等待另外一台焊机温度高了，马上开始焊接水管。水管已经焊接好了，打开供水总阀来试一下水压。好了，已经成功修复好这处漏水的水管，已恢复正常供水。记录自己维修的一些日常案例分享，感谢支持，关注我，下期视频再见。